嗨，我今天要跟大家分享我的小布改造计划。那其实说改造计划，其实只是帮它换坐垫而已。那因为我这款 Brompton 是08年的款式，然后它其实是旧的坐垫，然后它其实是个发泡棉，但是因为Brompton 大家会用提的嘛，会提起来，然后提久之后，我这边都已经不要开了，所以你知道那个心中小恶魔就作祟，所以就决定要换一个椅子。然后当然，买 Brompton 最多人换的呢，当然就是 Brooks 这个牌子的皮椅这样子。那好，我就直接就跟大家讲我买什么。我是买 Swift 的款式，然后原本是想买 B17，因为 B17比较便宜，而且它造型比较古典。但是因为 B17它的造型，它特别是它皮是拉下来的，变得会不好握，所以后来我买的是 Swift 的款式。好，然后因为这个是我第一次买 Brooks， 顺便做了开箱。那这个牌子，它这边写起来啊，就是一个已经100多年的一个牌子，然后造型非常不错，就完全蛮符合它的风格的。然后这边看到它这边有帮它 Brooks 做不同的系列别，然后我买的这 Swift 是 Special 系列的，但是要说 Special 在哪里去我也不知道，可能是特别贵吧。好，那不多说，我们就直接开给大家看。江江。看起来是不是非常不错呢？好，那这张就是 Swift 的坐垫。那它的坐垫跟大家比较熟悉的 B17比较不同。B17它这边的皮椅是拉得很下面，然后这边前面它是做比较尖，比较长，比较尖。然后所以它前半段比较有点运动风，后半段它其实还是比较大，还是保有一定的舒适度吧。那我选 Swift 最大的原因就是因为它前面它其实这边是上面可以直接用握把，那装在这个我就可以直接用提它的，就是会感觉应该是会蛮顺畅的吧，我猜啦。对，然后这一把是钛工的版本，就是它后面是钛合金的。那这边的话，其实Brooks 的皮椅，其实大家想说皮椅应该会很软，但其实皮椅是非常硬的，顶 Coco。然后它就像皮鞋一样，其实穿久会越来越合脚，所以这也是它就是你人坐久之后，它会越来越符合你的臀型，然后跟大概骑个100-200公里之后，然后它就会完全符合你的臀型，所以你坐起来应该就会非常舒服。听说的啦，因为我也还没用过。然后当你坐的时候，它这边它可能会开始有点弯曲，然后你就要去转前面的这个，把它再撑紧一点这样子。然后它的官方是说你不要自己用一般的油去保养擦拭，会把它弄软。然后因为它椅子还是要让它保持有一点硬度，所以它是建议你用它官方的保养油。那我们看一下它上面，它这款Special 版本的话，它除了用钛工就钛合金的钛工之外，它这边是用大铜钉，就是它正常版本是比较小的，然后这 Special 版本都是用比较大的，然后听说大的比较不容易掉还是怎么样，我也不是很晓得，但视觉上是比较好看一点啦。然后我们再提到这个钛工的部分，那它 Brooks 的椅子都有分铁工、铜工还有钛工。那铁工、铜工都比较重，通常铁工都是到500多公克。那我买这一款 Swift 的钛工是，官方是写370公克，所以是轻了100多公克。那当然你的价钱就多用了1倍，这样就把它换了那么一点重量。那我觉得就是你买皮椅的话，其实也就不用去 care 什么重量了，因为其实皮椅完全就是买一个 feel 的，因为你即使300多公克，其实还是一个非常重的东西哦。那以单车来讲，这个价钱你都可以买到100多公克的碳纤维坐垫的。那当然你买皮就是为了享受它，所以这重量就不要去理它了啦。好，那我等一下就会直接装在上面给大家看会长什么样子。好，就先这样子啦。
当然我花了9牛2虎之力，终于把这个椅垫装上去了。那因为换这椅垫，同时我还换了 Brompton 的那个坐垫转接座，然后我刚才稍微搞错一下步骤，所以我就装老半天，然后总算装好了。那放上去，其实 Brostar 喜欢买褐色、咖啡色，但是因为我喜欢黑黄的配色，所以我的部件都是买黑色为主。那当然就选黑色，其实很好看。然后这边就一如我前面所料到是说，因为我要提车，所以我就会需要有握把的感觉。那事实上这样也是非常好握的。OK， 那这个我觉得解决了我握的方面的问题。好，那接下来我会把我原本的包包把它装回去。那它其实上面有挂了，所以其实要装上去都是 OK 的。那我再好装去大概就是这个样子吧。好啦，那我顺便给大家看一下我原本的坐垫好了。就原本的坐垫是这个样子，那其实是差蛮多的哦。然后，但是我发现一个非常赞的是说，这个旧的原厂的坐垫，可能拍不太出来，它是写 Made in Italy， 是意大利制的坐垫哦，这是一个很神奇的事情。那因为它基本上它也破了，所以其实它也没什么价值。那我就还是把它留起来好了。那我同时我换的还有坐管。然后它其实这原本的铁坐管很重，然后我自己换那个副厂的钛坐管，然后这轻很多啦。其实光这根就轻了100-200公克，差蛮多，刚好可以抵消椅子的重量。那一来一往其实也没什么差别。好，那就这样吧，那我们下次再见，拜拜。